走喽！今天把2台挖机全部都拖回去老板的场地。哪里需要整备了，就把挖机好好的整备一下；哪里需要维修了，就把挖机好好的给维修一下。尽量呢把挖机都给整备好，干活的时候呢尽量不耽误事。再见了，这个工地所谓的真正告别，没有长亭古道，没有劝君更尽一杯酒，也就是在这样一个正晌午之后，有些人有些事情或者有些工作就留在了我们的回忆。特别是我们开挖机的铁子们，我们不知道你们每次到新的环境里面，从新的工地开始到工地做完离去，终有告别的一天。从这个地方离开之后呢，也许这辈子不会再来到这个地方了，也许呢会有缘再见，那就让它在我青春里面完美的回忆吧。好了，挖机也是很快拖到我们的老板场地了啊。我们老板的场地离那个工地呢也不远，拖挖机呢大概也就是几分钟的样子。我也在拖车上一直没有下挖机的架子是因为距离离得太近了，我也就没有下去。这个拖车的爬梯怎么还是个液压的呢？我本来想用铲斗扒拉的，但是看见人家自己把爬梯给放下来了，差一点就又闯祸了。好了，31485挖机呢平安落地，就把挖机放在门口就行了啊。我估计等一会儿呢要把挖机的小臂给它洗一下，因为刚来开这个车的时候呢，小臂的油封换了一下啊，整个压油呢淌了小臂上，到处都是啊，很难看也很脏。等会儿就拿洗车机把小臂呢给它洗一下，会好看一点。今天呢就带铁子们呢沉浸的来体验一下啊，洗挖机小臂呢也是非常的解压。洗车喽！好了，铁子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和点赞，咱们呢下期见。